本以为你是个有担当的男人，现在看来不过如此。李欢，你过来干什么？我们有什么好谈的吗？冯峰呢？你把他当什么人了？你父亲60大寿，你竟然不敢把他带过来？你有什么资格管小峰的事情？你现在跟他在一起了，必须要负责任。我会对他负责任，这个不用你操心。你现在应该跟他结婚，必须明媒正娶，而不是金屋藏娇。李欢，我们结不结婚，跟你有关系吗？难道你也想学这个时代的男人一样，只同居不结婚，占了便宜，耽误了人家的青春，然后就把人家甩在一边了？啊！胡说八道！你害怕了是吧？你害怕你得不到叶家的那份家产，一辈子听你老子指手画脚的。你是个男人，不是个孩子。该反抗的时候，你就必须站出来。那个女孩，是你家里人给你选的吧？你必须要做出个抉择。如果你负不起责任的话，趁早告诉峰峰，别耽误了他，别耽误他。哎呦，张总，叶老先生，生日快乐呀！祝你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公子。我想一个人静一静吧，还不走？这个女孩是你家里指定的，你想怎么处理跟她之间的关系？怎么处理那由我自己做主，用不着你来操心。你这个可怜虫还能为自己做主？叶家，你给我时刻的记住，如果你有一点点对不起冯峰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
我们一起祝老爷子生日快乐，福如东海。啊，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哎，佳妮，来，uncle，来，你好吗？哎，叶家呢？怎么没看到人呢？哎呀，你也知道你这个呆儿子，一向不喜欢这种应酬场面嘛。说不定他又躲在哪儿看书呢。哎，叶波啊，你不带圆圆到处逛逛吗？哦，好啊，那我带他去转转。多陪陪人家啊。叶家，干嘛一个人在这喝酒？叶家，你会喝酒，我竟然不知道。好了，别喝了，你喝这么多。别管我。哎，你干什么呢？孩子喝醉了吗？喝多了。妈，你看我这么清醒，像是喝多了吗？妈，我跟你说，这次是为爸的60大寿，我够给你面子吧？但是下次别再找我。叶家，你胡说些什么？哎，老爷子没事，他工作上遇到困难了吧？没事。来，佳妮扶一扶啊。我是可怜虫吗？我做不了自己的主吗？好了，你别说了。来，佳妮，不喝了，跟你说别喝了，喝那么多。别碰我！哥，你不好了，你不要再拿了。怎么哥？把头走。叶波，你别碰我！哎，走。你放开我！哎，叶家到底怎么回事？自己几斤几两都不知道，喝得跟个死人一样，沉得像头死猪一样。哎呀，叶小哥哥，你别这么说叶哥哥，他今天心情不好，所以喝多了。现在就知道替他说话。好啊，那麻烦你照顾他，我回去陪客人了。你去忙吧，叶小哥哥。啊，佳妮，先下手为强。叶哥哥，我去给你拿水啊。叶哥哥，来，喝口水。
不接我电话呢？小凤姐姐，喂，叶佳呢？叶哥哥他喝多了，已经睡了。他怎么了？你不用担心，我会好好照顾他的。喂，喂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The phone you are calling is powered off. 谢谢啊，回去早点休息。招待不错。生意上的事，明天我们办公室聊。好好好，明天再聊啊。慢走，皇太慢走啊。伯父，再见。伯母，再见。李欢，有空呢多来坐坐。一定。叶波，你去送一下。好，告辞了，再见。哎，大哥，待会儿要不要再去哪？我得劝你一句，我还没想好。冯峰的事啊，你趁早别管了。你有那时间，还不如多泡几个妞呢。你说是不是？走了。叶总，我先走了啊。慢走。再见。拜拜。拜拜。叶伯我先走了啊。慢走啊。哎，张总，下次再来看你。喝好了吗？叶总，告辞了。好，多谢款待。走吧，拜拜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碰巧路过这里的，我还有事呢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我送你回去吧，这儿不好打车。不用，真的不用。李欢，为什么要碰到你？这个时候，我最不想见到的人就是你。峰峰，还是我送你回去。干什么？这根本打不到车的。不用你管。你是来找叶家的是吧？他没事，只是喝多了。啊？你是在看我笑话的吗？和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为什么总是出现在我的面前？你是不是这样的讨厌？
你放开我！芳芳，他只是喝多了，真的没事，你不用担心，好不好？芳芳，你今天回去好好睡上一觉，明天叶家一定会回来的。我送你回去。来，音乐好听吗？附庸风雅，你听得懂吗？我听不懂，但是你听得懂啊。你怎么知道我听得懂？笨蛋！记得你跟我说过，上大学的时候学的是法语。我那天路过音像店，听到了这个调调，我就问当时的工作人员，他跟我说，这个是法语民歌，所以我就买了一张。记不得了。芳芳，其实叶家对你是一心一意的，只是今天晚上喝多了。嗨，男人喝多了不是很正常吗？别担心了，啊。他一定是因为压力大才会喝多的。就是，你看看叶波和芬妮就知道了。再给他一点时间。叶家有主见，跟叶波不同。我一直都相信叶家。对了，有件事情我忘告诉你了。你今晚真漂亮。谢谢你啊。晚安。晚安。小凤，给我倒杯水好吗？叶哥哥，你醒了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嫁给我吧。如果没有很多的爱，很多钱也是好的。芬妮现在可是单身，时机刚好，赶紧下手。那要是你也单身，是不是也随我选呢？我累的时候你不在，我在的时候你没来。
是擦肩而过真心的人，回忆还残存。我们缘定今生，情分确定在了前生，用痴心等待，何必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